来大家午安，我是老外福多。您现在收看的是4月13号的原始午间新闻。先来关心今天的新闻提要。经警方的追查，林姓涉嫌人他是基于好奇，从网络贴文传出，所以经过那个媒体报道，造成社会不安。目前针对这位涉嫌人，依妨碍公共安宁的罪章设置法，予以处以罚款。因为他们没有维护的话，变成说看起来好像我工程不当，这个是不太对的啦。那这块就是回到地方的事务，就是说你到底有没有有心要去把它弄好嘛？这个是有没有我们的权限有就是中央跟地方的权限，当然是有这样分啦。就是梅子少的话，比较没有人会来做啊，因为产量真的太少，而且又销不出去。对对对。那收成？收成哦，也是很少啊。这样子的话，像梅子太少的话，人家可能也不会想要啊。从昨天的晚间开始，在西半部有短暂的好天气。不过，其实呢，在过去几天，气象局持续针对了中部以北发布了大雨特报。回头来看，日前是久旱不雨，但是最近却是大雨一直下，气候异常，让南投信义乡的梅农生计出现了大问题。今年南投信义乡的梅子就是因为气候忽冷忽热，加上天气阴晴不定，造成了青梅锐减2到3成。尤其几天下来，因为大雨造成的弱果，让原本预估应该要有600万公斤的梅子产量，锐减到只有480万公斤，梅子果粒也变小了，卖相也变差，让一年一度靠着梅子为生的原住民族果农相当痛苦。梅农趁着这一些梅子还没有掉到地上之前，能收多少算多少，即使下大雨还是得冒雨工作。就因为这几个月天气不稳定，忽旱忽雨的，让原本的青梅早熟变黄，最近也开始出现落果的现象，若再不加快采收，损失将会更为严重。都没有下雨嘛，我们要采的时候就开始下了，就影响很大，掉满地了，工作也会比较少。对，工作比较少了，工作会比较少一点啦。对，所以就比较没有，就是梅子少的话，比较没有人会来做啊，因为产量真的太少，而且又销不出去。对对对。那收成哦？收成哦，也是很少啊。这样子的话，像梅子太少的话，人家可能也不会想要啊。受到气候的影响，全国最大的青梅生产区的南投信义乡，今年青梅的产量也受到严重的冲击。最近突如其来的雨势又造成梅子落果严重，让信义乡青梅产量从去年的600万公斤减少为480万公斤，锐减了2到3成左右。而品相不佳也让青梅的价格直落。信义乡农会特别启动保证收购机制。那我们农会今年我们预计收购哈是在30万公斤，好，预计收购在30万公斤，但是我们会看市场的这个这样状况。假如说我们有严重有滞销的问题的话，那我们可能还会再酌量往上再增加我们的收购量。新乡农会表示，今年目前暂定的收购量为30万公斤，但如果青梅的价格持续低迷，不排除会增加收购的数量。农会也强调，虽然今年有一些青梅变黄，且果粒也变比较小，但这并不影响品质与口感，希望民众能够多多的持续购买。记者 南投信义采访报道。虽然苗栗的雨水也终于来了，但似乎来得太晚，因为呢，苗栗泰安乡的桂竹笋的笋季都已经过了一半，雨水才开始下，笋农预估今年的产量恐怕会是近十年最惨的一次。一砍就可以拿下来。对，这品质算好的吗？这个还好。这样啊。嗯。那今年压力多不多？不多。这样啊。嗯。那为什么？不知道天气吧，没有下雨，一些才下来不及了。天气关系吧，都没有什么下雨，而且现在又下太多会淹死。这样、哦、下太多也会淹死。对啊，下太多也会淹死、哦。所以这样的话，这个有没有影响到你的收入？有啊，当然有，少了差不多2-3成有喽。往年苗栗泰安乡的笋农，从3月到5月期间的桂竹笋生产季，平均一天的总产量大约有40-50吨左右。苗栗泰安乡公所表示，就因为今年3月迟迟不降雨，竹笋的产量一天仅不到10吨。梅园部落的笋农辛苦一整天，
原本以往可以收割三辆车的产量，现在只收割一车。十年当中这是最惨的一次了。这样，哎，那你们有没有什么解决的方法吗？雨量太少嘛，你说要解决的方式，我也不知道也要怎么说了。看天吃饭。哎，对。所农认为今年的产量是近十年来最惨的一次，那既然产量少，那价格理应可以提高吧。不过台安乡的桂竹笋就算是量少，价格也维持一台斤20元。目前我们现在的那个产地价就是这样，不会说因为产量少，然后价钱就会升高，就跟蔬菜一样。我们这里就是可能这中间有中间商来做一个控制。行情价格由行口来决定，生笋想要涨价难上加难。不过竹笋的收购商也不见得能看见获利，就有在地的泰雅族收购商用自己的竹笋厂进行竹笋初步的加工，但因为产量少，且所使用的资材与人力的成本都一样，笋厂的老板也笑不出来。我们这样加工的成本就固定大概多少嘛，啊，你量多当然利润就稍微高啊，啊，一样的成本，啊，量少就变成花比较。成本就比较高了。不论是笋农或是笋加工厂，今年大家都笑不出来。桂竹笋的生长必须要靠雨水，泰安乡的桂竹笋就因为上个月的旱象迟迟不降雨，造成泰安乡的桂竹笋产量大为锐减。泰安乡公所表示，因竹笋生长在林地，非农牧用地，且不列为农损灾害的补助项目，因此也无从协助。靠天吃饭的笋农目前能做的也只有向天祈祷，希望不要再发生干旱。记者巴鲁马耀苗栗滩采访报道。在花东地区呢，也出现了缺水现象。花莲光复乡太巴朗部落的东侧有个池，叫做俊纳池。这个池呢，目前只靠五口井供水，同样也是要靠天吃饭。一旦遇到了枯水期，蓄水量就大幅的减少。农民希望能够接管引山水，解决燃眉之急，因此呢，农民主动地想出用山水解决雨水不足的做法。不过水利会表示还要再做评估。位于花莲县光复乡太巴朗部落东北侧的俊纳池，是沿用阿美族“石纳”湿地的意思。民国1996年，农田水利会以生态工法将俊纳池周边整体规划成兼具生活、生产、生态三生功能的皮池公园，是学生们户外教学的热门地点。对农民来说，俊纳池在农作物生长时扮演非常重要的角色。我还要小组长给人一定来接受管理，一定来，伊拉萨叫卡刀。Minen ngai mak mibuah tu nanum tine, dulu satu nanum tangsa ipala anu mursel tirai alaneng, ini pipi nu kata ukira, hai mata tudung tu kunanum anu sane atang hatunira kunanum ta, ma atang tu itine tu dalaya rare cekasana hani umra unanum。在地农民制度化管理，珍惜这个民国33年民间合力建造、东西向长达150公尺、南北向200公尺的俊纳池。只不过靠雨水蓄水的俊纳池，到了每年4、5月枯水期，供水量就会不稳定。虽然花莲县农田水利会在水池附近凿出五口井，补足俊纳池的水位，但是农民还是希望牵管线从山脉中引山水维系水量。Ano way ko na numre pumpon to patay ni iti ni Ivanao. Tama to mas ginananume para raman to patay ni Ivonon kira. Umatiray sa uvalo sa imatinire irahang kupiala amsanga itiraw. Ira kira nasa awa sa itira kira. Umisanga ay, umihya ay, mikikaku ay, imatini amera todo isyo. To pakairaan no kengkeng. Ta ira ko na numaurati tanyang kunanum.对农民期望将山泉水引进俊纳池，花莲县农田水利会表示，必须先进行可行性评估。不过何时会有结果，目前没有时间表。记者嘎造花莲光复采访报道。就是因为原住民族地区的用水出了问题，行政院原民会遭到监察院的纠正。监察院认为呢，在行政院里负责办理改善原住民族部落供水现况的行政院原民会，没有积极研议供水的措施，又没有评估用户付费接管的意愿，导致部分的原住民族地区以公帑打造的引水工程完工之后，居民却没有意愿申请接水，或是有人接水之后停用，甚至是低度使用，总计浪费的公帑呢有1亿2000多万元。监察院以此纠正了行政院原民会。
一条一条的水管在各乡镇部落都可以看得到，还有部落是接山泉水没有自来水可以用的问题。为了改善饮用水的品质以及提高供水普及率，行政院原民会从民国89年10月呈报公共建设计划，改善原住民部落简易饮用水设施计划。已经执行13年的原住民供水计划，却遭到监察院纠正浪费公帑。由于监察院及审计部调查发现，行政院原民会没有积极提升原住民用户接管率的宣导计划以及鼓励措施，也没有审慎评估用户付费接管的意愿，或接水后没有使用、停用、低度使用等未发挥预期投资的效益，浪费公帑高达1亿2449万元。第二，在用地还没取得之前就补助管线、机电设备等工程先行施作，导致已经完成的工程设备闲置。第三，没有督促地方政府落实维护管理以及修复灾损的设备，导致简易自来水系统停止运作或损坏无法使用，总计用掉了金额高达7610万元。第四，另外耗资6600万元办理防灾地理资讯系统采购案，任由系统停止运作，套装软硬体设备闲置，并没有严某具体处理的方案，也没有达到预期的效益。监委叶耀鹏认为，行政院原民会没有尽到基本的宣导辅导责任。他就买了很多设备，这个设备买了以后呢，闲置在那个地方，等等到了要铺设的时候，没有办法铺设。第三个浪费的地方，就是有一个防灾系统的这个软体跟硬体，这整套都买了。买了以后呢，又没办法使用，就闲置在那个地方。结果呢，我们的审计部就去查了，又发觉到有诸多浪费的这个是状态。监委叶耀鹏特别指出，他亲自勘查新北市乌来区信贤村、台东太麻里乡多良村、桃园复兴乡罗浮村、苗栗泰安乡青安村、士林村、南投新义乡双龙村、嘉义阿里山乡山美村等，都没有落实办理简易自来水系统的设备以及维护管理以及营运工作，要求应该要在最短的时间内尽快改善各县市部落的供水系统，以免影响部落族人饮用水的权利。不过行政院原民会强调，没有浪费公帑是供水系统的管理养护，要由地方政府去做维护。行政院原民会的权责是负责挹注经费，监察院不清楚权责分工，才会有这项纠正案。不是浪费公帑，是因为说我们做完之后，他们后续没有维护，而造成供水不是很正常啦。是，因为他们没有维护的话，变成说看起来好像我工程不当，这个是不太对的啦。那这部分就是回到地方的事务，就是说你到底有没有有心要去把它弄好嘛？这个是因为我们的权限有，就是中央跟地方的权限当然是有这样分啦。还有我们在我们的立场，新建工程我们当然可以补助，可是维护跟养护是必须要地方去承担，是这个意思啦。记者艾仁克算阿利夫台北市采访报道。另外，花莲县政府和丰滨乡公所持续寻觅打造山海剧场的地点，目前呢打算花8亿元在10梯坪渔港的珊瑚礁岩区填海造地，要来盖山海剧场。昨天进行了说明会，赞成和反对派没有交集。县政府也说经费不够，加上考虑到环境生态，并不支持乡公所的方案。但是呢，反而是在这场会议上，由乡长刘进芳发动现场20位头目与乡民代表投票，结果有16个人同意坚持山海剧场就要盖在10梯坪。不过，16个人是不是代表丰滨乡的民意？反对者强烈的质疑。为了争取山海剧场可以在10梯坪渔港新建，花莲县丰滨乡公所12号邀请地方头目、乡民代表前往公所开会。至于反对的基层民众，虽然没有被邀请，但关心地方发展，也前往现场表达意见。我那天到县政府讲，我们给管政府告弄，几个人在那边你就没有办法去建，一直口口声声说没有破坏，就在码头里面，为什么没有破坏？到底是怎么做的？这个部分没有听到。县政府代表也表示，10梯坪渔港北端有珊瑚礁岩区，恐怕会遭到破坏。加上填海造地经费需要8亿，预算不够，建议丰滨乡公所把剧场盖在目前废校的基崎国小。基崎国小是这个教育处的土地，那周边我们这样勘察了之后，地震处给我们的资料大概2公顷。那县长的意思是说，
能够把这个经费哦降到2亿以下，那我们规划的部分是1.6亿，就可以盖那个山海剧场。但是乡长还是发动举手投票，现场20位头目和乡民代表，结果有16人同意，坚持山海剧场就是要盖在实际坪渔港。现在不考虑啊，大家都一直刚已经经过表决，是说一定要在实际港嘛，看把港复用地可以充分利用。对于乡公所的投票结果，花莲县政府表示尊重，强调会持续和公所沟通。而抗议乡民则是对16位代表就可以决定开发实体坪渔港感到不满，要求乡公所必须召开全乡会议，甚至利用公投决定实体坪的未来。记者温家凯，花莲报道。继续关心地方的建设，连接屏东太武乡与来玉乡的太一大桥，终于在昨天通车了。遭受莫拉克风灾冲毁连接屏东县太武乡嘉兴村及来义乡义林村大后部落的重要道路太义大桥终于完工通车，花费总计1亿800多万元。新桥采用普洛敦方式，并且在桥台打设基桩，增加桥台承载力，就是为了防止桥梁基础再度遭大水掏空。88之后的重建太义桥虽然慢了一点，因为期间也受到2次台风的考验，所以一再流标。但后来我们终于在2年前发包出去了，终于完成了。它是不落墩的，将来有一些沙石来、大水来，它比较容易清理。所以虽然是慢，但是最美好的工程终于完成了。太一大桥新桥建造过程经历工程流标、2次风灾侵袭，更因为3年期间迟迟不见进度，遭当地居民质疑。好不容易等到通车这一刻，居民开心庆祝。因为这也是我们部落等待很久的了，对，从88之后，对。那因为这也算是我们的就是主要的道路。杀两只呢，我们是因为很高兴啊。特别为这个所有在这个桥的沿外，请他们来吃啊，因为我们原住民就是这么，不是这个桥不是只为我们这个部落而建造的，是大家的，所以我们杀猪也是一方面是感谢神呐。太一大桥通车不仅对两村居民带来便利的交通，对整个来义乡及太武乡的乡民往返这两村更为便捷。尤其大后部落另一条主道是通往义里村的山路，常会落石崩塌，新桥通车就多了一条安全的连外道路。记者歌手屏东来义采访报道。近日在社群网络上就流传了屏东马家、三地门与雾台等原住民族地区有不孝人士强行掳走原住民籍的孩子，并贩卖孩子器官的消息，引起村民的恐慌。屏东内部分局以及马家分驻所的警方就表示，辖区内没有接获任何乳童的案件。昨天警方寻电脑 IP 的位置，找到屏东内埔的一名22岁林姓男子，发现男子 PO 的文根本就是子无虚有。因为经警方的追查，林姓涉嫌人他是基于好奇，从网路贴文传出，所以经过那个媒体报道造成社会不安，也特别提出这个回应，也呼吁各界如果有以后有类似这种行为，我们都是依法办理。我们目前针对这位涉嫌人，依妨碍公共安宁的罪章涉事法，予以处以罚款。警方从 IP 的位置呢，找到屏东内埔的一名22岁的林姓男子。男子向警方表示，是一时好奇才会 po 文，造成恐慌，深表抱歉，也有悔意。而警方呢，也依违反社会秩序维护法，影响公共安宁，罚款这位林姓男子3万元。另外，地震的消息，日本兵库县呢，在台湾的时间今天清晨4:33发生规模6.0、深度只有10公里的浅层地震。正央位置呢是在神户市西南濑户内海的淡路岛附近。虽然没有引发海啸的危机，但造成了至少有18人受伤，其中呢2人伤势严重。日本新干线以及大阪湾的关西国际机场一度暂时关闭，但目前都已经恢复了运作。这是来自日本最新的消息，要提供给我们的观众朋友。
每年的农历三月初三呢，是台东剑河卑南族嘎萨法干部落的祭祖日子。昨天，部落的族人来到了祖先的发源地祭祖，祈求居民能平安。而这也是嘎萨法干部落的大新闻。每年农历的三月初三是台东剑河卑南族嘎萨法干部落举办一年一度的祭祖仪式，约五十多位部落居民前往位于山河海边附近卑南族的发祥地祭拜祖先。我们的老人家曾经也定这个时间，在三月三号，农历三月三号的时候，一定要在这个地方跟我们的祖灵呢做一个沟通，来祭拜他们。卑南族人穿传统服饰，一一的向祖先祈求庇佑。不过，祭拜仪式中融入了汉人的烧香、烧纸钱、纸角的文化。虽然祭拜方式有些改变，但是祭祖的心意不变。哈古头目也提醒部落的族人，到山河海边祭拜的意义。我们这个地方就是我们的祖先呢，从以前就不晓得从哪里就漂流到我们这个地方，漂到这个地方呢。那个拐杖呢，就插在这个地方，就是代表这些竹子，他们有一票人来，然后从这个地方呢就开始，他们就谋取他们的生活，所以我们的祖先呢，就是从这里登陆以后，就开始一直演变到我们现在这个后代啊。祭拜完之后，族人齐聚在现场，准备进行烤肉、聚餐、分享的活动。活动中吸引了两位来自中国的学生以及一名正在环岛的外籍人士，在族人的邀约之下也参与了这个活动。有新鲜感，感觉很有新鲜感，人都很热情，然后我们很有人情味，是啊，很有人情味。大陆卡萨巴干部落族人每年这个时候都会参与祭祖的活动，在头目的带领下来到了卑南族祖先的发源地，感念祖先，也传承捍卫了自己的文化，祈求部落居民世世代代都平安。记者 Glius 台东太麻里采访报道。体育的消息，国民中学篮球乙级的联赛冠军之争由三峡国中迎战西湖国中，比赛相当的精彩，最后是由三峡以一分险胜夺下今年的冠军。出手三分球得分，球员们在球场上相互较劲，气氛紧张。十二日国民中学篮球乙级联赛争夺冠军，在男生乙级的部分由三峡国中迎战西湖国中，场上热烈开战，场外的加油团队也相当卖力欢呼。而在这一次三峡国中十二位的球员中，有两位原住民籍，都是球队的主攻球员，表现也相当出色，是球队中的核心人物。他们两个基本上在我们球队扮演很重要的角色，缺一不可，因为他们只要少了一个人，我们球场上的五个人就没办法是最佳的五人，对，所以他们两个在球队现在扮演是一个不可或缺的一个角色。其中一位台湾组的球员刘俊伟已经国三了，这次比赛是他在篮球队的最后一场，期盼能为球队攻下分数，也为自己留下佳绩。而为了这一次比赛，球员们都相当认真练习，希望能够成功夺冠。能尽量为球队贡献多少就多少，真的是希望能拿下这场胜利。防守然后进攻，这些都做好，我们就有可能拿冠军。三峡国中曾在1996年拿下总冠军，暌违六年，期盼能够再次夺冠。经过了球场厮杀，终于不负众望，三峡国中以73-72一分险胜，拿下了今年国民中学篮球乙级的联赛冠军。记者曾巴扎台北市采访报道。来关心天气，受到华南雨雨区又要向东移的影响，今天各地的天气仍然是不稳定的，有短暂阵雨的发生。上半天降雨的情况不至于太多，但是下半天一直到深夜，各地降雨的几率会逐渐的增加，并且呢有可能这个局部性大雨的发生。而这个周末呢仍然是湿冷的天气，一直要到下礼拜一，降雨的几率才会降低，才会有机会见到阳光。至于温度上的变化，白天开始呢
东北风减弱，气温稍微回升，北部跟东半部的高温来到了20度到23度之间，中南部22到30度之间，但各地在早晚或是下雨时感受仍然是比较凉的，提醒民众出门记得携带雨具，并且呢也要适时的添加衣物。接着来看为您整理的旅游气象。观众朋友，如果你有相关的新闻题材要提供给袁氏，或者是对新闻内容呢有任何的建议，欢迎拨打袁氏的客服专线0800211000。感谢你的收看，我是老外福德，祝你一切平安，再会。超过45万的新住民，很多妈妈从远地嫁来台湾。今年寒假，我们将跟着8个孩子坐飞机回到千里之外的外婆家，看看妈妈的故乡，了解妈妈怎么长大，一边玩一边认识外婆和亲人。现在就跟着他们到外婆家放寒假。从2月18日起，每个礼拜一下午5点，在袁氏16频道。看到阿美族的打击乐团，我觉得好有趣哟、哦！我也好想住住看石板屋啊！桐木的建材应该都特别好，对不对？用石板屋冬暖夏凉，有一个特别的名字哦，就叫做海盗迷。哎呀，晒到大波。